这是小伙的儿子从外面捡回来的一架破烂不堪的遥控直升机。儿子说，这是他和小伙伴们在一个老宅子里玩寻宝游戏时找到的。他还跟他的小伙伴们吹牛，说拿回家他爸爸肯定可以把它修复得跟新的一样。小伙曾经是开维修店的，只是已经改行很多年了。为了不让儿子失望，小伙只好重操旧业。当最终成品出来的时候，儿子眼睛都看直了，他在小伙伴们面前吹的牛竟然真的实现了。接下来我们就一起看看小伙究竟是如何变废为宝的吧。